Hello，大家好，我是 Tommy，今天很高兴给大家开源一款我基于 Web Coding 开发的 AI 阅读器。那这款项目呢，主要是帮助你毫无障碍的阅读任何英文书籍、期刊、论文等。那下面我会给大家详细的讲解一下如何在本地安装、部署以及应用。那这里呢是我已经打开的这样一个页面，我们来看一下。这里呢，首先我们可以上传 PDF 格式以及 EPUB 格式的电子书或期刊。这里我是上传了3份论文，当然你也可以上传书籍啊、期刊，这个都是可以的。这里呢可以支持批量的上传的。那么上传完成之后呢，点击这里3个小点，这里有 AI 摘要。有时候我们在本地上传了几百本书，我们不太可能每一本书都去看一下，那么你可以呢去生成一个 AI 摘要。当然这里呢也可以批量的去生成 AI 摘要，你只需要把相应的这个书籍给它勾上，我们就可以呢生成这个 AI 摘要了。比如说我这边点击生成 AI 摘要，那这里呢它就开始在生成了，对吧？非常简单。那生成完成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呢查看一下这个摘要是什么。有些书籍它可能比较厚，我们可以呢先通过摘要来判断一下是否要阅读。如果说你觉得这本书是你想读的，那这里呢可以一键全本翻译，它会将整本书全部进行一个中文的一个翻译。那这里这个翻译呢，它会有一个号式，我们让它在后台运行就行。那这里呢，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翻译呢，它还在进行当中啊。因为我这边调用的是 DeepSeek 的 API， 远程呢，它这个确实会比较慢一点。但这个 AI 摘要呢，各位同学发现了吗？这3个摘要我们全部已经好了，我们可以点开摘要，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快速的去浏览一下这本书到底讲了哪些内容，每一个章节讲了哪些内容，非常方便。OK， 那如果说你觉得这本书啊不喜欢或者不想阅读，那么我们这里呢也可以给它删除。或者停止翻译，比如你这本书正在翻译，你也可以停止翻译，懂我意思吧？那有同学可能会说，我这边有几百本书，对吧？我需要归类，我这边呢其实也实现了一个功能啊，你可以呢新建文件夹，比如说我有一些书籍啊是经济类的，那么你可以创建一个文件夹经济，对吧？然后把相应的这个书籍给它移过去。那这里呢，我们可以移动这个书籍，比如说我移动到指定的文件夹，这个经济，对吧？那么它就已经移动过去了，点这个经济。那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将不同的书籍进行归类，筛选书籍啊会非常的方便。好，这是关于这个书籍归类的功能给大家讲了一下。那当然它还有这个基于 AI 问答的功能。我们打开这样一本书，对吧？点开导图，我们可以呢针对每一个章节去生成一个思维导图，非常方便。同时呢，我们也可以基于这本书或当前的这个页来进行一个问答。这里有一个 AI 功能，点开 AI。那这里呢，我们就可以呢进行 AI 的问答，比如说这篇论文的核心观点是什么，然后我们可以回车。那这里呢，它在调用模型 API 进行这个推理，也是非常方便的啊。OK， 那么当然我们也可以呢选中某一段文本进行 AI 的问答，比如说我选中这段文本，那这里呢也可以进行指定的 AI 问答。那这里呢主要是给大家讲了这样几个功能。这个项目呢目前啊它是能够正常满足我阅读的一些基本的需求。那如果各位同学想开发其他有关阅读的功能，那么我也欢迎大家提交这个 PR。当然这里呢还有一些其他功能啊，不同的颜色护眼啊，这些基本的一些功能，那各位同学可以自行去探索一下。好，那关于这个产品的基本介绍，咱们就先讲到这里。那首先呢，各位同学可以呢去我的 GitHub 先把这个项目给它下载下来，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呢进行安装。安装呢有2种方式啊，都非常简单。第一种方式呢是通过命令的方式安装。第一步啊主要是安装相应的依赖，那第二步呢主要是把整个服务啊给它起起来，然后我们再配一下第三方的模型 API 就可以使用了。那如果有同学说我想基于本地的模型来进行推理怎么办呢？也很简单，我这里呢是基于 Docker 进行一键部署。你只需要在本地呢运行这样的一行命令，那么整个服务呢它就起来了。而且呢这里的模型啊也是基于这个 Ollama 下载到本地，非常简单，只需要这样的一行命令。那下面给大家演示一下。首先是第一种方式啊，第一步呢你需要把这个项目啊先下载到你的本地。那下载到本地之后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呢就是我在本地啊已经下载好的项目了。下载之后你可以呢通过这个命令去安装一下。这里呢我是通过第一种方式，通过这个 npm start 去安装。当然我这边相关的依赖已经装好了，那如果说你没有装呢，你就把这个命令执行一下 npm ci， 装好之后再执行这个命令，然后呢我们就可以顺利的去访问整个服务了。那这里呢已经正常访问了，这个呢就是这个 IP 和端口拷贝到你的这个浏览器里面，我们就可以去访问。然后这里啊我们可以去配置一下模型，这里呢是有2种方式啊，
一个呢是基于第三方的模型 API， 我这里是配的这个 DeepSeek 当然你也可以配 Kimi、GLM 这个都可以你们只需要去他们那个平台开个账号，然后配一下 API 密钥就可以了，非常简单。我这里的配置你看我这里已经测试过了，这个 API 是连接成功没有问题的。那有同学可能说，我想用本地的模型服务也是可以的，基于这个 Ollama。那这里呢，我是下载的千问 3.6 27B 的模型，你也可以呢下载其他的这个模型服务也是可以的。那这里呢，我们可以测试一下。好，那我们这个 Ollama 呢测试也没有问题它可能稍微有点慢，你可以把这个模型下载的稍微这个参数量小一点，比如说下个4B、8B 的就行了。我这个27B 呢确实有点大。OK， 那这样呢我们就可以免费调用这个本地的模型服务来进行这个书籍的翻译了，非常方便。关于这个 Ollama 呢，各位同学你也不用担心，我这边是基于这个 Docker 呢，它是一键部署的，你只需要执行这个命令，它就会把整个服务给它部署起来，也是非常方便。同时呢，这个模型呢是自动去下载的。下载的是 3.5 4B 的模型。如果说你有其他模型比如说我这边用的是 27B， 那么你只需要在这里改一下就行了。这里有一个编辑，你只需要把这个模型改成你对应的这个模型名称就可以了，非常简单。OK， 那这些参数都是默认的，你也可以呢去改一下这个并发数，非常方便。OK， 那这里呢是关于这个模型配置，一个是第三方的模型 API， 一个呢是基于本地的 Ollama 去部署。好。那关于这个产品的基本介绍，咱们就先讲到这里。那如果说你们在使用当中还有其他疑问，那么可以提交 issues。后续我也会呢再去开发其他的一些功能，比如说语音功能、知识图谱功能，还有其他功能。那后面我会不断的来升级这个项目，当然也欢迎大家积极的参与。好，那本次分享就先到这里，学无止境，一起加油，拜拜。